诗篇第二十六篇一节，耶和华，求你为我伸冤，因为我一向行事顺转，我搁倚靠耶和华，也未摇动。二节，耶和华，求你监察我，试验我，熬炼我的心肠，因为你的慈爱常常伫我目睭前，我也有照你的真理来行。四节，我毋捌甲虚假的人做伙坐，也无甲蒙骗的人做阵。我怨恨歹人的话，无要甲歹人做伙坐。耶和华，我要洗手表明无罪，才来洗你的祭坛。我通发出感谢的声音，也要讲起你一切奇妙的作为。八节，耶和华，我喜爱你所大的殿，甲你显荣耀徛起的所在，毋通将我的灵魂甲罪人做一个独调，毋通将我的性命甲杀人的做一个独调。因的手中有奸恶，正手满有暴露，论到我却要行事顺转，求你救赎我，怜悯我。我的脚徛伫平坦的所在，伫正会中，我要阿罗摇花。